同级别的老虎和狮子打架，哪一个会胜出呢？就这么说吧，老虎和狮子的战斗力根本就不是一个等级。曾有专业人士给出结论，同级别的狮子打老虎胜率不超过30%。先拿硬件来说，老虎的犬齿平均可达7至9厘米，而狮子的犬齿长度约为5至7厘米。要知道，1厘米在战斗中可是至关重要的，因为一旦少几毫米，都有可能够不到心肺等重要器官，达不到致命的效果。而且更别提老虎的咬合力要比狮子强得多，一口下去不咬死猎物不罢休。除此之外，老虎的爆发力还极强，短距离冲刺速度可达60公里每小时，而狮子的速度就略慢，短距离冲刺速度约为50公里每小时。老虎是独居动物，战斗时完全依靠个体力量，它们的战斗技巧丰富多样且致命，擅长用前爪拍击、撕咬和锁喉。而狮子是群居动物，战斗时更多依赖群体协作，战斗技巧相对单一，主要依靠撕咬和扑击。要是同级别的老虎和狮子打架，老虎分分钟就能秒杀狮子。